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今天呢，天还下着蒙蒙细雨哈，我们呢要去把我们的小橘猫给拿回来了，心心念念的小橘猫哈。这只小橘猫呢，也可以说是咱们家近几年的时间引进的第一只非常小的外源小猫咪。哎呦，天哪，现在还是非常激动的哈。哎呀，哎啊卡，卡妈，这是中午吗？家去跟我选选那帽子差不多，前两天赖了，你妈在家了。哎呦我，然后当天在一天了啊，把我买钱的，你把钱再拿，我说你再拿，我说你不就要那个，我说咱们那里跳，他找阴险的啊，阴险的，再拿了爬你那个爬，妈这也贵那个，你看这样什么？嗯，这什么脾气？嗯，他这个挺欠的。嗯，我说的你要那个还拿吧，我说的，人家把他造一身，人家做的嘛一有一口就行了，不做媳妇家务的，人家都吃席，有没有一口天都发完就包着。你都拿这个？能。嗯。这不是那个亲那个婆媳媳。看着这个感觉像大一点哈。嗯。这前这他挣奶的呢，大猫回来挣奶的呢。嗯。这啥猫挺亲。嗯，俺家有这么一个家的，我就想要一个嘛黄猫的。我这中午也来一趟。是你跟我上院在一起的可能。啊。完，我寻思怕瞎打的，可在一起了。这怎么这么老些？哎，都妈他我不见得见见管，说来谁不怕？有啥都见见哈。怎么俺们你摸了多了哈？那经常摸也好，这就老些。嗯。人猫就老些。中午都翻完晒太阳。嗯，是。好，你要把这个拿走。我都给你一个，这个给你一个，这俩都留着养。啊，好的。养完养和猫，我这玩下月跟俺们跟大猫月子都没什么。哎，可不是。好，你要把这个拿走哈。啊，好。那白说整了，我说养我那养个弄个虾，虾个你跟他，我说好，关键的。对。你帮我那天，我说我弄个虾跟他，把我弄那啥的。你玩太甜吗？哎呀，这家伙雨哩哩啦啦一片。嗯。家里还都发生。嗯。这浪费就是小猫啊！来，好，谢谢了啊！小猫咪呢？咱们现在已经拿回来了，来，好好的看一看，拎出来。哎呦，在他们家真的是特别的老实啊，在大妈家也太老实了。你看这个小样子，来，我还得给你特意准备了点冻干肉，尝尝。这个可是上等的美味呀、啊！我的天，真、嗯。估计有点认生。你认生吗？嗯。